杨贤英，我把冰箱变财库，从采买到食材管理与收纳，让我省钱投资，环岛旅行，还减重12公斤。说到理财，会直觉想到投资，但其实家中有个常被忽略的理财宝地，就是冰箱。不怕通膨，懂得采买与管理，我把冰箱变财库。本书适用族群：煮饭煮到厌世的忙碌主妇或职业妇女，买菜常觉得用不完或放到过期的族群，每餐都在意营养搭配的健身爱好者，觉得2个人很难买菜很难煮的族群，不想花太多时间下厨又想吃健康的人，生活费有限但想存钱的小资自吹族，有小孩或长辈痛住的多人家庭，需长期照顾有特殊饮食需求的家人。冰箱的内容物与你和家人的健康、花钱方式息息相关，不只是放食物的大冰库而已。杨贤英老师常年研究把冰箱变成自家财库，食材处理保存的各种小技巧，多年下来，不仅让他省钱存钱、投资理财，多次环岛、改造厨房，还成功减重12公斤。活用冰箱这个家电帮手发挥它的最大效用和隐藏价值。